你们过了这个桥就到家了，过桥的时候你们要注意，不要掉下桥了啊！帽子鸭嘞，快点啊，妈妈呀！你今天第一次上岗就不让你背东西了，不要掉队就行了。店家们可不想高人呐。 大白翠花，你们两个不要踩帽子呀，听到没？不要欺负人家小啊，翠花快点！ 说你两句就不高兴了，快点啊！前面要往右转啊，你们几个不要跟丢了，特别是翠花跟帽子呀，走这边。我的妈！ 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帽子呀，走慢点啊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 怎么又掉队了？快点啊！你是老员工啊，你怎么老是掉队啊？前面就到家了啊，你们几个再坚持一下。 你们两个去哪里啊？啤酒鸭，回家的路不认识吗？走这边。嗯，走错路了，啤酒鸭这边。哎，有人。要不要我帮你？不要，好吧。 你都是老员工了，怎么连回家的路都不认识了？不要回家。
凉吹凉一股的风，我又回到了久违的故乡。岁月的路啊，背起多少沧桑，让我再次拥抱。你要进屋里面去啊，啤酒鸭也一块啊，翠花也一起啊，猫子鸭快来进家里面来喝水啊，喝口水。啤酒鸭听到没？哎呦妈！等着我打水给你们喝啊。胆子好小，大白。